第二个呢，就是痰浊用肺的第7条，客而上气，时时吐浊，但坐不得眠，燥加丸主之。那么这条原文它也是痰，所不同的是什么呢？是痰浊。痰不单指多，而且呢比较呢这个粘滞，量多而粘滞。这个病人时时吐浊，就经常要吐出这个比较粘稠的痰，但是它又容易出来，而且量很多啊，时时吐浊，但坐不得眠，说明它是一个痰浊壅盛了啊，病机上来说是痰浊壅肺的客串症。他没有外感，他就经常不能够平卧很多痰啊，而且经常能吐出来，吐出来的痰都是白色的，而且比较粘的啊，这个就是浊痰了。那么对于这个浊痰，它痰浊壅肺，引起呢肺气就闭塞，于是呢就产生了肺气上逆，而引起这个咳嗽上气，时时吐浊。但坐不得眠，就是只能够坐着休息，坐着睡觉，或者是半卧位的时候才能睡觉，不得眠，不能平卧啊。这个也是浊痰壅肺引起的，因为它一平卧的时候呢，那个痰呢，它就要上升，它太多了啊！一平卧痰呢就要上升，就阻塞这个气道，于是病人马上就要坐起来啊。这种情况呢，啊，不单只是哮喘的常见病，甚至呢，左心功能不全的人也可以引起的。所以凡是病人讲气喘平时没有什么，每到晚上半夜睡觉的时候突然之间喘要坐起来的，你们考虑就是2个，一个就是很可能是病人有哮喘，第二呢，很可能是左心功能不全心功能不全引起小循环的溢血溢血以后呢，就有很多痰出来了，所以说半夜呢就会这个不能平卧，要坐起来气喘。那么像这样呢痰确实很多，而且呢脉象又比较滑有力的，脉象滑而有力的，或者是弦滑有力的脉的话呢，说明它正气还没有很虚弱不会很虚，还是着重呢痰浊壅塞引起的。所以治法呢应该是利窍涤痰先溶导滞。这条方皂荚丸完全是针对痰浊来治疗的，因为皂荚呢它有明显的这个祛痰作用。皂荚咸寒，辛咸，利窍涤痰，但是皂荚是有毒的所以我们用这条方用量需要注意，一次只能够用0.5到1.50.5到1.5克，用这个量
而且呢要经过这个皂荚，要经过酥油来滋，就是用酥油来炸，炸到这个皂荚呢变香了然后呢用东西一捶它，它就会碎了。那么这个时候才算缩汁皂荚，而且它是用蜜糖来去制成药丸的因为蜜糖可以缓解皂荚的皴裂。皂荚呢它有毒，而且呢它可以刺激胃黏膜，引起胃痛或者是恶心呕吐所以要用蜜糖。其次呢是大枣，你看他用2个药，一个蜜糖，一个大枣，来保护脾胃使它不会伤脾胃。所以这个皂荚丸呢是皂荚、蜜糖和大枣3味药组成的能够有明显的这个燥痰的作用。那么临床上呢，这个皂荚呢可以用来治疗很多病的，比如说中风口禁不开，老是咬着牙昏迷不醒这个时候呢可以用这个皂荚丸。还有呢这个喉痹，喉痹是什么呢？就是咽喉部有的人吃完东西辛辣的东西吃的多了，咽喉部呢突然之间水肿就是咽喉后壁这里突然之间水肿，然后水肿呢就胀起来，胀到呢你吞咽都困难了所以这个时候农村的那个有经验的人呢，他叫你张开口，他因为他吞不下东西吃来吃去，这突然间吞不下东西了，很可能就是咽喉部这里呢有这个血泡了有经验的人叫他张开口，一看那个咽后壁呢就是有血泡，很大个的这个时候呢洗净自己的手指呢，我们以前的农村呢他是用那个咸菜叶，菜叶包着这个手指就比较清洁嘛，是吧？掐进去刺破它那个血肿，那么这个血出来了，它就不会堵塞那个喉咙了，那么这个叫做喉痹。其实呢用皂荚如果不行的话，你就用皂荚丸把它塞进去，或者是吹进去，将这个皂荚0.5克，把它研成粉末以后呢，这个吹到这个喉咙里面去，那么它也可以引起它出血，那么血出来了，它就不会封喉了另外呢就是肺痈痰涌盛，痰浊很多引起他气喘不得平卧的肺痈这个壤脓期可以用。有的人用来减肥高脂血症都可以用。但是临床上呢，我们都是用来治疗哮喘痰涌气背的一个应急的方法，就是要除痰，清除喉咙里面的痰，让他呼吸尽快恢复但是呢体质虚弱的人注意用这条方，确实他痰很多，用什么祛痰药都不行需要用到皂荚丸的时候，可是他的脉又很虚弱，那么形体呢讲话的声音又很短气乏力，就说明他气虚或者是阳虚了。这个时候你可以用党参、黄芪来煮水呢送这个皂荚丸扶正祛邪的方法。这个就是我们临床上用这条方的时候
要灵活变通，根据病人的体质情况可以加一些补气温阳的药。这个一个注家，你看，一个注家他说自幼呢他就有犯痰饮、咳嗽、吐痰的，有时候呢胸痛到呢连血下都痛。他自己呢就用了皂荚丸4枚，用酥油汁，然后把它研成粉末，放在碗里面，用那个赤砂糖就是黄色的，不是白糖跟白糖差不多的赤糖来冲来服，连服4次，就是一天吃1次的一天就吃1次，连服4次是4天。然后呢，就出现下痢，一天3、4次大便他观察到自己所下的有时是在粪里面就有粪又有痰，有时候完全是痰液。但是呢，吃了这个以后，痰一去了，咳喘好了，胸痛也没了，可是很可能会出现体质虚弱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就要注意了。刚才我讲的必须要用到人参、黄芪这些来补气，或者是五味子来补气了，修炼了。所以他的这个中医治疗哮喘呢，其实是很多方法的。他说甘水就可以治疗胸膈的积水，葶苈子呢可以泻肺除胀，治疗咳嗽、气喘、痰多胸膈。再加上皂荚呢，它就能够消焦痰，就是焦黏的。葶苈子呢，它泻的呢是比较清晰的。竹痰也可以，不是不可以，也可以，竹痰也可以。但是皂荚呢，它是主要是消这个焦黏的痰，所以这三味药是治疗水肿、胸膈积水、咳嗽气喘这个很好的急救的法急救的法。但是现在我看呢，没有多少人能用不会用了。像这个甘水现在我观察到很少人用。我们曾经用过几次来治疗这个慢性肾功能衰竭的一直都是没有小便。我们用塑料用到多少呢？一天用到100个毫克，有一次是用到800个毫克，塑料都沥不出来的。后来我们就用甘水甘水末，我亲自到药房里面跟他要到最比较新鲜的甘水，研成粉末，做成胶囊，一个胶囊就放0.5克，一个胶囊。体质虚弱的一次只能够吃0.5克，体质比较壮实的可以吃到1克。早上空腹的时候吃了以后，病人大便也多，小便也明显增多所以这些呢都是我们中医治疗急重病的一个特色。可是现在好像没人用了，我看到没有多少人敢用。这个呢就是治疗浊痰的。第三个呢
是引热破肺的。13条，克而上气，就是外邪内引的哈，也是引热破肺的。这个克而上气，此为肺脏，其人喘目如驼胀，脉浮大者，液皮加半夏汤主之。那么这条原文呢，它是讲引热益肺，热重引清的肺脏。肺脏的成因刚才讲了啊，肺脏克而上气。那么从原文来看呢，这个病人是外有风热，内有水饮，引热枯竭，肺气胀满引起的肺胀。症状上，克而上气就是咳嗽气喘，是水饮夹热上逆引起的啊。目如驼胀，克而上气，目如驼胀。也就是说，这个病人呢，除了咳嗽、气喘、吐痰以外，痰当然是有了。同学们想一想，这个病人，这个目如驼胀而且呢，脉浮大有力，浮大，大是邪气盛的表现，浮说明他隐邪在上焦或者是有表症，是吧？所以脉浮大，而且是有力的，说明它是一个实症了，是吧？刚才那个就是脉大而无力的是虚症哦，是吧？这个是大而浮大有力的所以你们想一想，这个病人咳嗽吐痰，这个痰应该是这个难咳出来呢，还是很容易咳出的？应该是比较困难的为什么呢？因为病人一方面由于表有风，里有热，那么而且有痰饮，那么这个引热在肺，困郁在肺，如果他很容易咳出来，就不至于咳到这个病人呢眼睛都好像要吐出来一样，眼睛充血好像要吐出来一样，胀。那么他现在出现这个目如驼胀，就是眼睛呢一方面充血，一方面很胀，好像要吐，病人感觉到好像眼睛都要吐出来一样。那么是什么原因呢？就是因为一个是热，一个是因为热，因为有热，热盛了，就引起痰浊怎么样呢？难落，难出，痰多而难出。那么病人又要咳出来，咳出来他才感到舒服是吧？所以他就要用力了，用力猛咳，猛咳，咳到眼睛呢都好像要吐出来一样了所以从这个症状我们就可以知道，它是一个引热内结，而且热邪很盛的一个咳嗽上气病所以他再加上病人的脉浮大，大是病邪热邪很盛的表现所以呢，这个病人他是一个引热内结，热重而引轻的，热重于引的这样的病人。所以治疗呢需要清肺、宣肺、邪热、降气、平喘。
所以呢，张仲景就创立了一个叶皮家半夏汤。叶皮家半夏汤这条方里面，它有麻黄、石膏、生姜、半夏、甘草、大枣。它用麻黄来干什么呢？一方面可以解表，是吧？解表。第二，可以平喘止咳。麻黄跟石膏同用，石膏用到半斤，量还是比较大的啊。所以麻黄跟石膏同用有什么作用呢？有发散风热的作用。为什么有发散风热的作用？麻黄发散大家都知道了，是吧？石膏清理热除烦，它还有一个什么作用啊？解肌的作用。麻黄有发表，那么石膏它也有解肌的作用。所以这两个要同用的话呢，可以，因为石膏是辛凉的啊，所以这两个要同用的，它可以呢起着辛凉发散风热的作用啊，发散风热，宣肺降气平喘，还可以呢清热除烦。肯定这个病人是很烦躁的啊，晚上肯定睡不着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痰很多，又咳不出来啊，所以呢，这个热痰在里，就会出现烦躁不安的症状。所以这个时候重用麻黄石膏来宣散风热、兼清理热。